Hello， 大家好，这里是魔玩小周。那么今天给大家带来的测评内容呢，是来自于 Marvel Legends Secret War 里面的美国队长 Captain America 这样一款角色。那么我们废话不多说，还是从合会开始看起吧。OK， 那么首先我们看到这次的合会，那主体物和里面的塑封已经被我拿出，然后只是给大家看一下挂卡的形式和挂卡后的内容。然后这里可以明显的看出，这边这个 Secret War 的一个大字，好像是借鉴了之前美泰出过的 Secret War 的玩具，具体我也不太清楚，大家有兴趣可以自己去查一下。然后可以看到背后是有美国队长的一个小的例会，以及美国队长的介绍，以及同期的其他5款产品，加上美国队长是6款产品。再往下看的话呢，就可以看到他给了一个特殊的配件，虽然我不知道它是干什么用的。然后待会儿它的玩的方式也会给大家进行一个展示。然后它挂卡的这样一个形式跟之前的挂卡比是有比较大的区别的。给大家找一个之前的挂卡。这样一个挂卡形式，同样的大小也有很大的区别，会更长，然后左边没有留出任何的一个空间，和以往的挂卡的大小和展示的方式是完全不同的，这个大家可以注意一下。OK， 那么现在大家所看到的呢，就是我将主体和其他的内容物全部拿出后的总体的一个状况。然后我们还是老样子，从配件开始说起。那么来讲一下大家比较关心的一个配件，就是这样一个变色的一个，也不说变色了，就是小时候玩那种瓦楞的一些变装的东西。然后这样就是斯蒂文·罗杰夫，这样就是 Captain America 这样一个东西。然后这边是给了一个 Secret War 40周年的一个标志，然后可以将它进行一个替换。虽然我不知道这个配件的意义是什么，但是也只能说是多给了一种玩法吧，不要白不要。这样进行一个替换，这样放起来，然后这样就变成 Secret War 40周年的一个标牌。OK， 那么接下来我们再来看其他的配件。那么值得一提的是，这次的手型除了身上这一对，一共有3对，它给了一对握持手，就是比较大家常见的手型，以及一对非常规的手型，给了一只敬礼的手，还有一只指的手，这样指着你的手。然后我们再来看到另外一个比较重要的配件，也就是美国队长的盾牌。那么这次不同以往，给的是一个碎盾的造型然后值得一提的是，这个其实是软胶材质的在之前的Marvel Legends Captain America 身上其实是比较少见的，因为软胶也有可能是做这个碎盾需要这样的效果。然后来看到这个碎盾呢，其实是不能再将它组装起来的，它的所有缺口的边缘都是没有办法将它直接贴合上去的，还是比较可惜。因为我本来还想将它拿502贴上去，组成一个完整的战损盾，那现在看来是不太可能。OK， 那我们接下来看到它的一个替换头雕，给大家对焦一下看。OK， 那除了它身上那个微笑脸，待会儿会说，然后也就可以看到这张愤怒脸。那跟之前 Marvel Legends 出过的美国队长相比，就是这只。那这个头我都不说它有多好了，之前这个完全就是唐人街出来的一个头，唐头。那么现在这只呢，不仅在它的五官的喷印上面有了一些进步，那么更值得一提的是，它这个愤怒脸上的褶皱以及眼睛的刻画都非常的棒当然它这个头也是因为身体的颜色进行改变，所以头上的颜色也会进行改变相比于之前的 Captain America 颜色会更加的深一些。OK， 那么接下来我们就来看一下主体的表现吧。OK， 老样子，还是从头看起。那首先这次我这个头雕，我会更加喜欢这一只微笑的头雕因为我感觉它更有感染力并不像其他的有些做微笑会做的有些瘆人的感觉。这个微笑还是比较阳光的，比较符合 Captain America 这样一个人设的感觉，就比较和蔼，比较阳光，能看得出他是发自内心的开心。然后我们接下来往下看，可以看到他的一个龙鳞的甲，然后还是比较不错的。然后我们再往下看，看到手臂这样的一个设计，也都是龙鳞和之前的如出一辙。然后看到手臂下面，然后值得一提是它的手套部分这次采用了一个分件的方式，然后不像之前呢，它其实是一体式，只是在涂装上面进行一个表示。
OK， 那我们接下来往下看啊，同样的这样一个红白的方式，将腰部的这样一个折叠进行一个隐藏，这是 Captain America 一贯的一个隐藏的风格。然后我们往下看，看到它的腰带，但是腰带还是稍微有点肉的，完全就看得出是橡胶材质。再往下看，这样一个裤衩没有什么好说的。再往下看，都是腿部，然后是鞋子，和之前对比一下，鞋子方面还是一样。然后手套虽然做了分件，其实大管干上面看也没有什么太明显的感受。然后稍微对比一下，也可以看出跟之前的 Captain America 相比，它的颜色会更加的鲜艳而且我感觉它不是正蓝色，它是稍微有些淡蓝色在里面。然后那接下来我们就来看一下它的一些可动表现吧。那么首先我们还是看头部，首先一个抬头是差不多这个角度，然后左右摆360度转头都是没有问题的。然后来看它手臂的平举可以到这样一个程度，如果将它翻折，那上面是举也是没有任何问题的。然后这次也是没有给到蝴蝶关节。我再看到这样的一个腰部折叠，往前是这样，往后是这样一个幅度，那还是非常不错的。然后腰部平转360度没有任何问题，一个大腿的前踢，后拉到这样一个幅度，侧踢。那它的可动我感觉到现在为止还是不错的。然后腿部的一个折叠，说到折叠，我们是不是刚刚一个手臂折叠没说？手臂折叠被它的手套所限制，基本上只能到90度这样一个状态。当然，如果你用力一下，稍微改一下，它差不多就能到这样。OK， 那么可动我们就差不多测评到这里。那么接下来就来进行一个购买建议吧。那么经过我的测评之后呢，我个人认为这是我现在我个人收藏的最好的一只 Marvel Legends 美国队长人偶。有可能是我收藏的少，如果大家觉得有更好的选择，也可以在评论区指出。然后跟我购买的这两只相比不仅在细节上给予了更多的刻画在它的颜色上面也给了一些比较大胆的尝试，我感觉这尝试非常成功。我个人还是更加喜欢这种鲜艳一点的颜色，因为这正是漫画的精髓的一个所在。然后也可以看到其他的美国队长多多少少都存在一些比较大的缺陷尤其是这次有用了全部的无孔关节，非常不错，进行了一个升级。然后在美队盾牌方面，我感觉这个鲜艳程度，我个人也是非常喜欢的一款。它如果能给出一个更好的完整的一个盾，我感觉会非常的不错但是比较可惜没有给到。那么它当然也可以和其他的盾牌进行一个适配，这也是没有问题的。然后现在市场价的话，在市场上基本上就是200左右的一个价格它也是这套里面为数不多价格比较挺拔的一个角色，其他的角色的价格都在往下走，它就现在停在200左右190左右也能找到但是需要花点小心思在二手平台上找。然后我这只是全新的购买，基本上就是200入手包邮。然后如果你之前没有买过其他美国队长，那这一只我是极其推荐你购入的。那如果你买了其他的美国队长，并且对这样一个角色并没有非常大的执念我感觉也就是可入可不入的存在，那主要还是看大家的个人的需求。OK， 这里是魔玩小周，你的一键3连是我更新的动力。